这段时间再打个3。今天因为这个微博登录就晚了一点据说我看到你们已经到了。那我们长话短说今天呢整体的这个指数我们也看到了大跌跌停股的数量11个就差一个或者怎么样就在里面了。横店东磁呢今天是收跌了，连续上涨之后昨天出阴线，今天直接下挫7点几但是它还是给卖出的时间的。像吉祥腾达这种被立案调查的，那这个就没办法这个属于黑天鹅事件但是从图形上来说呢，它也已经出现卖讯，就是其实每一次股票在出现跌的时候都是给卖讯的，包括给反弹之后的买点也是有的。那个天赐材料也是一样的，它给出卖讯了，然后也给反弹的卖讯了。那么现在走成这样上杀之后再走，这个没有办法的。但整体来说呢，它还在箱体里面，它还在这个箱体里面。它的走法也是跟我前2天画的是一样的看直播的打一个3，就是大部分的股票其实都是能够按照你预期的走的，那么剩下的就是你能不能执行的问题。沃森生物也是一样的，布林线下轨到布林线的上轨，就也是这样，对吧？就博腾是在这个那个叫什么，我画的这个五线谱里面，对吧？我之前就给你们画的这个五线谱里面，下面一点反弹，上面一点下来，就现在呢是处于五线谱里面相对来说比较弱势的下半区不是在上半区，仅此而已。然后投机方面呢我们在指数方面很多同学我看到留言了，就是说你这个传销老师，你这个设置的这个缺口在礼拜5之前必须要被回补。只能说主力他也是跟我的想法差不多，那主力就会运用到，我昨天的文章也说了，主力会运用到权重股去做这个事情，因为只有权重股它才能够拉嘛，对吧？你这个普通的股票题材股是比较难。就是我这里写的很清楚的，10月27到28号这个缺口仅触及是没有用的，周5之前。那么明天就今天我是给大家倒数的4、3、2、1，棒，今天就点起来，对吧？它利用这个，今天是利用券商起来了。这就是一个预判。那么这样的预判对于做投机期权的人来说，那这就很舒服了，对吧？他就认为老师说的，我最后我要干一票，那么搏一下对吧？昨天就是130块钱一张的买入，对吧？50块钱一张买入，今天100块钱卖掉当天翻个倍或者怎么样，对吧？盘中还有一个低点，就是可以你对指数有预期，然后突然之间爆发的时候，期权这里是可以拿到利润的，这是短期投机，对吧？它一天可以当天可以买卖的嘛，你这个东西就当天可以赚翻倍，你玩一玩，你买个10万块钱赚个10万块钱，那还挺香的。但是这个前提是你对指数要回补这个缺口有一定的认知，对吧？人只能赚到自己认知的。他为什么不拉上去，就拉到这个3560？因为我设的是3554，你看拉上去踩了2次3554就可以了，他的目的达到了就可以了，好吗？他不需要去站到3562上面，因为他最低的3553这个地方要拿掉就可以了。他再往上拿要拿3567了，那么拿3567的话今天这个量能是不够的你不要看只差7个点，那因为拿到3567就意味着60天均线被解放，这根阳线将会收复所有的均线这个还是怎么说呢？目前的这个形态是没有那么大的力量的。听懂的打3然后我不得不在这里要狂脚酷炫屌炸添一次。但凡一个大 V 或者一个主播能够这么精准的预测到某一天，也不说预测吧，认为这一天应该站上某个点位，不然要下跌，主力应该在这个地方做动作的，扣一波3，手指动起来好吗？让我们嗨起来好吗？力道大点，就你们出去跟外人讲，别人是不会相信的。你说我们一个老师在礼拜1的时候就说，礼拜5的之前他要站上某某点位，不然主力在这个位置是很难做，主力的思维是这样。你讲，然后今天下午就站上，你讲给人家听，人家不会信的。
对吧？包括我经常给大家预测的一些写的那些点位，你认为是支撑也好，这个阻力也罢，它经常准，这个讲给人家听，人家也不会信的，认为是一个江湖术，是一个骗子。但是这6年来，只要你每天认真看文章，看我的文字，认真看啊，你不要只看一个个股代码，你把那逻辑全部理顺了，你会发现其实这个事情是可以做到的。但做到这个事情跟你能不能赚钱它不划等号，因为你不做期权，今天指数涨和你没关系。如果你买的是天赐，今天你还是亏钱的，对吧？天赐今天跌3点几嘛，天赐材料，天赐今天跌3点几吧，你就没有办法，对吧？我这个股票自己还是有的，只是仓位下来一点，那还是要亏钱，怎么办呢？这就是人生，好吧？你预测对了指数，预测对了方向，但是你持有这么一个股票，在现在这个阶段，你依然是赔钱货。你看本周从144，对吧？今天礼拜一是134，这一天跌了6个点，那本周144跌到127，涨回去要涨17块钱，要涨15%，对吧？就是本周它跌了一个10%、2、3，涨上去要15%，就这么一个格局，有什么意义呢？对吧？但是从短期看你是亏钱，那一样的就这个股票。但是我们拉长来看，你能说买天赐的人是一个失败者吗？那肯定也依然也不是。所以我们在区别短线、中线、长线的时候，然后对个人的判断力，还有这个你自己的执行的问题等等，这个需要综合的一个考量，好吧？就你要综合的一个考量来看这个问题。然后我们再回头讲沃森这个礼拜涨得很好的，对吧？1、2、3、4、5，对吧？它跟那个天赐相反，它这个礼拜涨了我们看这礼拜之前是52块，今天是62，涨了几乎20%，对吧？你就两个你都买一样多，其实你本周不可能亏钱，因为沃森涨了。但是就沃森这个礼拜你是牛逼的，但是我们把它拉长来看，从90块钱、96块钱到现在来看，它腰斩了一个小反弹而已。那你呢？那它肯定，如果你90几块、80几块，你80块的毛你没卖出的话，你持有到现在，那你这个股票来说，这个阶段来看，你是一个失败者，那你就怎么看？所以股票有魅力的就在这里，一个连续下跌的股票，不代表你在做的时候你是亏钱的，你买入的点对也能赚钱。一个连续上涨的股票，为什么很多人买上涨的股票最后亏钱啊？就是他这个追涨杀跌，买卖的点位把握错了。那么这些呢，都是需要你的认知，你平时的这个累积去操作的，好吧？我能做的就是提前通知各位，但还是在这里讲一句，我今天预测对了，不代表我每次都能预测对，特别是个股板块这一块，我说汽配好，写了很久了，这次是涨了，那万一下一次我说汽配暴跌呢？能明白我意思吗？对吧？我说天赐要调整要卖出，万一它涨上去了呢？我说165、150要卖，结果它刚刚给你干到200，你又没有买回来，对吧？那你不要喷我吗？不要喷我，因为我只是个人的观点，仅供你参考。我认为礼拜五要拉回来，但拉不回来，那我也没有办法，就是仅供参考，好吗？你要有自己的独立思考能力。股票买卖最终是取决于你自己的，别人的意见也只是个意见。你就当放个屁，仅此而已。你不可能根据我的这个说的东西来操作的，好吧？很多时候啊，我们在做股票的时候，就是内部和外部人员的信息极度不对称，就企业内部的跟外面的人。那么同样的，研究指数的人跟不研究指数的人，内部跟外部的信息是不对称的，导致很多人站在自己的问题上，我经常讲，屁股会坐歪，看待这个问题，那么错误频出。每个人都只是把自己眼中的这个碎片当做完整的信息去盲人摸象去解释这个问题，摸到一个大象的尾巴说大象像一根绳子，摸到大象的耳朵说大象像个簸箕，这是我们要规避的，对吧？这也是我们学习这个查理芒格多元思维模型的意义在这里，对吧？包括我们那个两岸之间现在发生的这些事情，美国在当中从中作梗，为什么？其实我们从第一性原理来分析，这个事情很简单，就是希望提高我们去解决这个问题的成本，增加我们解决这个事情的后遗症。同样的，而我们在一直努力想做的事情是我们正相反，我们需要减少成本和降低后遗症。后遗症一定有，成本一定有，就是
降到多少程度，这个是国家之间的博弈，这是本质，而不要去被表象所迷惑。我昨天说足球，很多人说啊，老师你这个讲足球讲的一针见血，对吧？我们的矛盾的确是这个球迷这个不切实际的幻想和我们足球这个水平不断降低的这么一个矛盾，所以就会变得比较尖锐，对吧？但是你看到本质，就是这一届足球运动员这一届虽然规划了这些人，但是规划并不是在巅峰期，规划必须在你这个国家住满5年。足球运动员任何运动吧，这个没办法，你这个25岁以前就是体力最好的，30岁以前凭经验，30岁以后就是下坡路。政治你再牛逼，你就只能退役。你意识再好，各方面再好，你的身体的机能不行了，对吧？这是我经常讲的问题。所以如果你明白这些的确是规划嘛，打7折或者打6折，然后体重也超标，然后呢国内的球员呢又青黄不接，年纪又偏大，战略战术各方面呢我们的节奏又不行，这些队员谁来带都进不去世界杯，无非就是多拿几分少拿几分，第4名还是第5名或者这样的一个区别，你的心态就会平和很多，对吧？你这个东西就是由爱及恨，你爱的越深你恨的越多，但是这个爱到底是不是盲目的，这个是需要你去理性分析的，对吧？我再举一个最近，这个都是逻辑问题啊，就最近发生的这个比较火的欧莱雅事件。知道欧莱雅事件的打个3，就是大概的意思就是李佳琦跟薇娅在直播间卖了欧莱雅的一款产品，那么什么面膜，然后比如说我举了一个价格啊，是卖了400块钱，说李佳琦欧莱雅李佳琦薇娅他们就是以这个体量大为著称，就像一个以前的特大型卖场，说我们这里是保证最低价，卖了400块钱。我举例啊，因为具体的面膜我也不知道什么价钱，400块。但是它双11过了几天，没过几天，欧莱雅官方旗舰店卖出来的是250块，比它还要便宜。谁错了？乍一看欧莱雅错了，但是我们欧莱雅的公告打出来以后发现，原来不是这么回事情，是天猫商城补贴让这个价格下来，就是天猫商城有很多什么券什么乱七八糟的，然后买满999块钱，你可以用这个券，用那个券，用那个什么东西的，算下来你是250块钱。如果你单一去买，你是也有可能也是要400多块钱买的。那么从欧莱雅这个角度出发，它没错，因为是你商城进行补贴的，对吧？你利用什么这种券什么和我没关系，我没有补贴啊，我卖的比原来还是贵啊。但是从李佳琦薇娅这个角度来讲，你给我的就应该单品最低价，你别跟我谈别的，因为我也是，因为对于个人来说他是买了你有可能一盒面膜，但是我是集体采购，你就应该给我最低的价。你说谁错了？就是大家都站在自己的角度，从自己的眼中看到的事实，对他们来讲都是正确的，也都是真相。但是有的时候我们要脱离开来，我经常讲的要脱离开来，以第三人称的视角去审视这个问题，对吧？那背后的原因又是什么？淘宝为什么要这样做，对吧？那么李佳琦薇娅这两个人，或者这种大主播一家独大马太效应越来越严重的现象，是商家和这个淘宝希望看到的吗？等等，这当中其实是有博弈的，能明白我的意思吗？我也不想聊太深，就是商家就像我们做股票，上家和下家之间的话语权是谁的稀缺性和这个市占率，就综合能力所决定的。宁德时代它足够的强势，它就可以压低它上游的企业的价格。这就是为什么我会跟大家说特斯拉还有宁德时代创历史新高，对天赐来说不是好事情的根本原因，对吧？我以前讲过这个逻辑的。事实现在走的天赐的业绩极好，但是事实现在天赐走的这么的滚刀肉，也和宁德时代和特斯拉创新高有一定的关联。不是说创新高就天赐不能涨，那要共赢，但是往往在上下游之间，它的话语权的竞争是有这么一个磨合期的。它要做到共赢不是不可以，它需要很多的因素，至少在这个初期是做不到的。比如十大盛华为什么会走成现在这个样子？那么它也是和它的下游之间合同之间出现了矛盾。十大盛华为什么自己要做电解液啊？因为跟下游电解液公司之间合同谈不拢，
或者因为利润他要涨价，下家压他的价不让他涨价，下家去扶持别的这个 VC 厂等等一系列的谈判，导致好老子他妈的自己干，自己做电解液。但自己做电解液需要2023年上马，那么2023年上马过了2年之后，6氟磷酸铁锂会不会还涨价，还是下降，还是产能过剩，这都是个问号。资本是不会愿意把钱投到问号里的，所以他从348这么大的利好，他给你跌到了186，能听明白的打3。这就是我们眼中每个人中的逻辑和眼中视角你看到的碎片，最后你脱离开来，你把它就是利好是利好，但是你脱离开来，你结合上下游来看这个问题，结合时间，你会得出一个截然相反的结果。这就是为什么你们的老师可以跟你们讲礼拜五，我认为大概率是要站上3553这个点的根本原因。它没有公式，它就是真的就是一种经验，它就是你的思维的一种模式，一种认知。你但凡有这样的认知，只要你坚持，你很难亏钱的，因为你几乎像神仙一样的可以预测一些点位的发生，即便没发生，你也会去执行掉它，因为它跟你的逻辑相悖，你要做的就是执行。而最尴尬的就是大部分的散户是没有这套逻辑和体系的，他也不愿意思考，他就是表面的看了一些数据，好买啊差卖，不去看背后深层次引发十大升华去做电解液的原因。我只是举例啊，包括欧莱雅的这个事件，对吧？双方都没有错，但是它背后的原因你必须要探究，在这个过程当中谁获利谁不获利或者怎么样，就那很简单的，如果李佳琦薇娅这样搞，也就意味着你要买最便宜，都在李佳琦薇娅直播间才能卖，其他地方就不允许了，这也是很大的问题。欧莱雅短期内它价格比较便宜，它也不构成价格欺诈，为什么？因为它不是自己降的价，是官方商城这个叫什么券补贴导致的，所以都没毛病。我们也不用去争它的对错，跟看足球一样，我们要了解的和学习的更多的是它背后能够给我们带来的思考。那消费者也不用担心，因为这样的事件强强相撞，他们都在争夺消费者，这是这件事情的本质。所以说在这件事情中消费者一定会受益的，就是429买的人他也一定会以250。欧莱雅不补贴，或者说他不出好的方案，你放心，李佳琦薇娅一定会兜底，因为他们争夺的本质是客户，是流量，这个东西能变现。听懂打3，听懂打3。那么在这个过程当中，他们所做的所有的一切都是为了这个目的，对吧？那你要做的就是，对吧？都去买。如果你真的是需要买这个面膜的话啊，可以都去买啊，它一定竞争在争夺话语权。所以这就是为什么不能垄断的原因。如果这个价格体系或者什么都只能一方来主导，另外一方不能牵制的话，你放心，消费者只会越买越贵，因为你没有选择，因为消费者在强势的供应商面前非常非常的弱势的，对吧？对吧？如果全世界就只有海底捞，没有别的火锅了，你放心，海底捞的服务会越来越差，海底捞的价格会越来越高，这是市场经济所决定的，你也不能怪人家老板黑心或者怎么样，这是人性，人性如此啊！我们要做的就是探究这个问题。好了，今天礼拜五不多说，第一名我都还有一个饭局啊，35班立单量，57班6票，58班世祥，第二名57班汪汪汪，17班拉比克，第三名 QC， 后面并列 TT 什么这个看不清，中原阳光CC 外婆，华景华，香香 June， 浩浩 Revive， 晴天比翼，贝马多杰，淘气扭扭，枯藤昏鸦，江隐山 Raja 葱 HLM Nina 郭嘉良德政，感谢各位的支持。提醒一下新班级同学，不要经常在班级里问买什么卖什么，好吗？这个我们这里是不推荐买卖的。我经常这里也讲不推荐买卖，我昨天留言也在说了，不要去预判一些没有意义的预判。那同学说，那老师你为什么预判？我没有办法，我要在这里跟大家分享的。如果在私下生活的时候，人家问我个股，问我板块，问我明天会涨到什么点，我是绝对不会说的，因为那没有意义，能听懂吗？那是股评家做的事情，
我也不认为我是个股评家，只是我在跟你们分享的时候，我要表达出我的观点。有意义的是执行，因为这个观点对错我知道各占 50%， 而有意义的是执行，验证它的这个结果，明白吗？就你推出一个逻辑，因为我们并不是未来穿越回来的，我预判一个预判，但是他这样走很好，不这样走也很好，能明白我意思吗？听得懂我这意思打一个3。但对于操作人来说，这个预判没有意义，你知道吗？今天走势点真心牛逼 class， 说明啊，我看看他是新船员老船员啊，老船员呢应该很正常啊，应该习惯了。我最牛逼的这个还是要回来讲讲啊。来，同学们说一下，对吧？我这个文章里也写了，是5178的那个时候，说马上就要1000点大跌啦。文章里有的呀，2次预判，最牛逼的，就像我现在要预判礼拜五要说，抓紧裤腰带，马上就要裸泳了。2015年6月18号，退潮之后谁在裸泳？会卖的是师傅，会买的是徒弟，股票是别人的，钱是你自己的，恪守现金为王，宁愿后续上涨确认之后再追高，也不能现在买啊！每次5000点举步维艰，赶快卖出啊！沪指在4100点出现反弹预料，但是不行，就不确定了以后再说卖，股票要1000点大跌，有印象的打个3。你们可以回头看一下我这篇文章有没有模棱两可，都有红字黄字表达的，这个时候反弹都不能做的，情愿放弃，仓位多少 20%。 来，事后证明，如果严格听我的执行了，蒙蒙潇洒，这直泻千里，跌到多少 3420 点，大跌1000点吧，是不是6月15号写的文章？6月15号写的文章哦，你知道6月15号是哪一天吗？是5178新高的第2天，趋势没有走出来的时候我说了这段话，然后6月18号写出了这篇文章啊，这2天里面，对吧？那个时候还没有后面这一波连续的下杀，包括后来的这个上证指数的这个2850的反弹，多少人，包括后来我现在的这个管理，这个叫滋滋的，他当时有一个老师，他的一个老师跟他说，叫他5178跌到4000多点的时候补仓位全干进去，叫他在2850这个附近割肉，说这个要跌到2500点下方，那个时候都在说2500点下方2500点下方。我在直播间跟大家说2850跟我干，把之前卖掉的仓位给我买回来。有老船员在吗？在的打一个3。我写了一篇文章，怎么写的啊？这个是10月1号的一次，好像这个是8月27号，看一下，也已经是成年啊，你看到吧？跟船长一起抢钱抢粮抢叉叉，赶快买啊！2850重要支撑，冲啊！我甚至把我当时买入什么票的全部给你写出来，给我干！对吧？船长太牛逼了，点位太准了。那个时候11班，现在又有几人还在11班讲话的？我当时就是说2850 12班真心牛，节奏 T 利润那么高，很多人就坚持9班，因为听了中午船长的 YY， 下午的低点可以做菜才敢买，否则真不敢。船长超牛，2950 2900冲进去，船长应该是中午就想好了。我说2850这个地方给我买，听明白打3，就这2波。我跟你说，当时因为阅读量也少，人也少，听的人也少，就这2波。如果能够在外面有宣传的话，我已经封神了。5178看空，2850看反弹，而且是一波比较像样的反弹。然后10月1号的时候让大家再干，就是后来这个10月1号国庆节嘛。
那人家这个对吧？以前的事情我都有点忘记了，对吧？你看这一波反，然后后来在这个熔断的时候，让大家再把仓位再降下来，对吧？我这个红宝书里也说了，就是在12月，要等到明年的3月份、2、3月，明年的2、3月份再做。就是15年这一波2850反弹之后，我是说赶快把仓位降下来之后，再降回来之后，到明年2、3月份再做。然后当时也说了几个股票，对吧？也预测这个股票能翻倍啊，那时候稀土嘛，我记得有印象。然后这一波反弹的确是做到了2018年的1月份，就从16年的2、3月份做到了18年的1月份。回顾一下以前曾经的辉煌，当然好汉不应该提当年勇，但是这些文章它都在。我当时就是少年不知愁滋味，是吧？很嚣张。我说那个时候北矿还是比较高的一个价格，我说北矿会跌到什么什么价格，北矿磁材。那这一波，对吧？它会跌到什么价格？然后做一个翻倍，18块到36，做个翻倍啊，它的确也做到了，对吧？当然还是那句话，人不可能永远踩对的。我在后来的有一只股票的操作当中，它是一只庄股，直接把我这个又干下来了。那怎么办呢？我也跟大家说了，没关系，爬起来，只要你不死，再往前冲，慢慢的，现在不是又选到这个沃森、博腾、天资这种好票，再慢慢起来嘛。听懂打3，对吧？我也说过了，若干年之后我会跟大家分享那一段黑暗的历史。这真的不是我个人的技术问题或者什么问题能解决的，它是属于黑天鹅事件。老板他妈被抓起来了，这个东西我怎么弄？而我自己也遇到了黑天鹅事件。就有的时候这就是人生，这也让我就是再一次顿悟买3驾马车的重要性，就不能满仓一只股票，能明白吗？你满仓一只股票，你就会万一你遇到黑天鹅事件，你就很尴尬，什么老板被抓起来了，就完蛋，对吧？你分3只就很好，就一只出问题了，你不可能这么，你说那有同学说，老师那3只都出问题了，那就是戳眉头，就正常的是不太会碰到的。对吧？助理，把后面那段删掉。就我现在，其实这个是不能说的，因为案子还没有这个判下来，还不能说的。等全部结束了再跟大家分享，好吧？你们也不要害我。听懂打3。这个月亏惨了，你仓位20、40，你怎么亏惨了呢？你亏惨了的唯一的可能就是你重磅满仓了。对吧？反正还是那句话，人生总会有我要表达的意思就是人生总会有高潮，也会有低潮，人生总会有赚得盆满钵满，然后也会亏光或者亏得很惨的时候，但是没有关系，这都是要经历的，对吧？如果我每个月每天都是这么神准的预测，然后执行力很到位，我早他妈世界首富了，不可能的呀！我能做到的就是1万变10万，10万变100万，100万变1000万，1000万变1个亿，然后1个月咣当又跌下来，有可能又回到1000万，然后再慢慢再爬起来，又到1个亿咣当又跌到3000万或者5000万，然后就是你一定会有这么一个波折的过程，你不可能你变成1个亿变10个亿，10个亿变100个亿当中没有波折的，不可能的。这人总会遇到困难的。只是我们在遇到困难的同时，怎么样去积极阳光正确的面对它，这个很重要，好吧？好，今天就这样。最后讲一句，大家要明白啊，股票不是生活的全部，生活才是。周末了，多陪伴你的家人。下课。